发的狂神回复，孩子竟然出现鬼地头，其实并不单纯。很多大人头上会秃一块圆形秃，大家就说哦压力太大。小朋友是不是也会有圆形秃？然后也是因为压力太大引起的？的确是如此哈，小朋友也是会有圆形秃。压力那么大。然后最麻烦就是你问那个妈妈说，那请问小朋友为什么压力那么大？他就不知道，小孩有什么压力啊？不上学嘛哈。但有些其实是可以问出一些疾病的原因啊，比如说他可能在服用什么药物啊，或者是像我们有碰过根本不是圆形秃，他是霉菌感染哦，所以呢妈妈以为是圆形，那一看那个颜色就不对哈。那有些是先天性的疾病哦，就是那其实他不是现在才秃，他早就出生就秃了啊，所以各式各样的病因都厘清，没有这个其他影响之外，那真正就是说啊突然之间有圆形秃掉发的状态。那我们可能就是从孩子的每天生活当中开始去厘清，比如说他想想早上几点起来，晚上几点睡觉，他睡眠时间够不够？那上学时间他是怎么上学啊？同学有没有相处愉快？啊，老师会不会比较凶？回家以后是看电视呢，还是有人陪他玩？哦，很多很多的因素，我们把它厘清之后，啊，解决他那个根本的可能内心的压力。那如果这样做之后，他的圆形秃就没有再发生了，那就不错咯。但是那个要长出来的那一块头发，可能有时候还是要需要一些类固醇药物的介入，所以你可以找皮肤科医师，他就会帮助你帮孩子的这个圆形秃的部分做一些局部的治疗，然后让他早点长出头发。了解。